强行让自己进入到不换腿的状态，但是那个时候出现的就是，哇，那个疼痛难忍，心力就很弱，所以那几天就自己心里很难过。像我这样的一个身体状态，还有包括我接下去我自己的一个羞耻要怎么去突破。其实因为成道，我们目的是成道啊，不是打坐，是吧？对，最初打坐只是个工具啊。那你要说非得要是一定不能换腿，一定要通过静坐来成道的话，那没腿的怎么办呢？残疾的怎么办呢？是吧？缺块断腿的怎么能成佛呢？但佛法每个人都可以啊，那就不能普避三根了，佛不能普度六道了嘛。那你不可能说我不能静坐，我盘不上腿。有的人真的是不能盘腿的，哎，比如说他骨头有问题啊，腿一个长一个短，或者我就没有腿，你怎么盘腿，是吧？人家不影响成佛，不影响成道，所以这个不是问题。那个当下不是问题，但是这是个身体是个坚固妄想嘛，是吧？我们的身体是个坚固妄想，就像你坐在这儿，你看到我，好像我六根瘸，胳膊腿都在这儿瘸，很瘸。好像我也会在觉受上觉得我的腿是很硬的哦，可能双排都不可能排很久，就是说我也觉得哎呀，这身体也有病，但这是个六根啊。那佛学里边那每个经典都说是六根是个幻境，但是只是你的眼睛现在着相嘛，所以你的眼睛着相，所以你看过来我是坚固，很坚固的，很坚实的，是吧？正是有这个坚固，你才有不可调和的僵硬啊，各种觉受。就说你的腿不柔软，你的心，就是我们的心也是蛮不柔软的，你知道吧？哎，就是说我们心里面，其实到最后问题出现在哪里了？就是如果从空性的角度，最高境界的角度呢，是我们有颠倒妄想，就是说你还没破掉这个梦，就是说你没有觉醒，你没有成道以前，你才会有身界，就是身界就是你有觉受，你有受，有痛啊，有病啊，有生死啊，有生灭啊，我目的是解脱，就是开悟嘛。但是佛说的这进到这毕竟空的境界，就是说六根我相，这不人相吗？我相人相先就要破的话，是不是？但是呢，你现在去参加了共修嘛，你参加共修，人家那个老师说你就得坚持下来，那个静坐不让你换腿，但是也有特殊嘛，有的人就腿有嘛，就像你本身的盆腔啊，你的那个骨头啊，子宫啊，这地方是有点小问题的，这种问题就不可能在短时间内，就是说靠你十一天的静坐能够达成，所以你的成就很高了，就是说十一天我就忍下来就忍好了，也有可能忍坏了，知道吧？还有一个就是气脉啊，调气脉还要自己，就是有些方式的，不是说简单的说我坐在那使劲忍忍忍，有的会。也有会弄出残病，就是说因为静坐得的一些小毛病啊，后遗症啊，腰椎间盘突出啊，甚至会就是说很多女的刚生完孩子气血虚，她坐的时间久，坐姿不正，也会导致盆骨外倾斜啊，也真的会出问题，出点小问题。但是老师要求你静坐，这个是个好事，因为静坐是个很好的工具，但是这个不代表你成不了佛，这风马牛都不相及的事，跟你成佛一点关系。它是个很好的工具，知道吧？所有的法门就是八万四千法，每个法门都是个工具，知道吧？你成道只是一直这个工具，你可以不要这个工具都可以，只是说这个工具比较好用，比较因为金字塔形的坐姿啊、双排、单排这些工具，在修正里边比较很多宗派都用，比较好，对人类比较就是。修这种人，第一是身体会平衡度好，还有就金字塔的形的这个姿势，在宇宙中失去能量是最大的，然后呢，还有就是身体的我们人类的结构嘛，我们是两条腿嘛，你要是四条腿，我觉得这个也不一定是个好，这样坐着也不仅好，因为你四条腿的话，动物它这样子坐着，肯定那个脊柱不对啊。我觉得动物是应该是就像那个懒伸开啊，就是。所以这只相对于人力来设定的一个法门，佛普度六道了嘛，是吧？而且我们如果是盆腔有病，或者腿有问题啊，有的腿真的是残疾了或者什么，就坐不了，就坐凳子也是可以，
甚至跪着都可以，跪起来跪坐不是还有跪坐嘛、嗯、然后甚至坐在凳子上也能入定，甚至人家还有躺着成道的，只是坐着不容易打瞌睡啊，就是哎，只是唯这不是唯一的啊，所以如果是说你不会坐就不能成佛，这个肯定是不是的、嗯、这个不需要在这上边纠结。嗯，这个坚固妄想，你看我这如此坚固的身形，其实是我们有一个坚固妄想还没有开启，就那个坚固的妄想没有妄，既然是妄想，你那个妄想没停，你要妄想停，也许你看见是我是一道光，或者是其他东西，我连这个身形都不存在。我是举个例子啊，哎，就是说你妄想，因为诸相非相，你现在不是看我有骨头有肉吗？你拿 B 超 CT 啊，医院里边不是骨头啊肉啊。你那不是诸相非相吗？那不是假，那都是幻境嘛。只是人类的眼睛才能看见了这些。但是当你看到骨头的时候，你就头脑都有一个接应，因为就像你看到物质桌子的时候，你就说这个是接应的，不可是个物质，是个很硬的。那怎么神通里边就直接穿过去了？穿墙怎么穿过去？当然不是说我墙上开个窟窿也穿过去，因为到最后神通是无处不在嘛，就是说时空，就是说你心念到了，你说我要过去就过去了，它根本就不是说，很多人说我穿的时候穿到一半的时候过不去怎么办，那不是那样的啊，我们不是在墙上这样进去的啊，是夸就在那儿了，就是一心想事成嘛，一道行道嘛。但这个形是个什么东西？因为我们人类有坚固妄想，所以我们才有接应的东西，全是你的妄想问题。所以始终是你停下妄想，你听妄想需要一定需要盘着腿吗？是吧？佛说我们不能成佛，是因为我们的颠倒梦想导致的。那因为众生有分别执着，不能成道，因为有颠倒梦想，或者是人也就有五重妄想。结果往小排在地位，就是说认为这个都是结果不坏的，但是不一样，一天一天在，竟然一天一天在生灭啊，死亡啊，我们在走向衰落，这么结果个东西它怎么就这么快呢？你看说明它不结果，说明它没那么硬，我们的心硬，可能我们的心啊结果的不说刚强难化，就像不锈钢难化嘛，我们很多执着不放的，刚强难化，一定要那样认为，就是那样的。哎，人像我像，众生像，寿者像，就是，其实我们的妄想硬，妄想比你的骨头硬多了，比你的腿硬多了，比你那个痛还硬，比我们这个木板硬。妄想柔软了，就全柔软了；妄想消失了，你就可以是光化。你光化还用打坐吗？光化没有腿的哦，要不谁就说眼耳鼻舌身意都没有了，你还打个什么坐？但是你要知道，我说这些并不是很多你今天你坐在珠海了，那你在大悦法师那在，在六祖可能是听到的是他们那边的开示啊，但是在珠海我就是这样说的，因为这也是佛的第一点，都对，也不是说的，每个老师他讲的角度不一样。哎，你共修就按共修的来，但是来这儿我就这样说话，我明白，是吧？啊，这是一个角度，希望你从每个角度都能受益。哎，不是说这个老师这样说，那个老师不是角度切入的，这边就只谈第一谛，嗯，因为只有第一谛是最正确，剩下的都是方便法。但是你们第一谛已经学过了嘛，是吧？所有的众生的佛学已经这么久，2600多，这么传播这么久，大小密都传完了。佛的法华经什么都讲完了，第一谛早就讲了无数次了，为什么不？而且你们都是生生世世学过的，可能都是复习的，为什么不从第一谛开始呢？去方便法，你第一谛学的熟透了，在每件法上去思考思维都用的话，其他的方法都是个加行了，就是让你回到空性里边的一个辅助。但是第一点不是就是这种空性这些不是在每个事情上都能用的，是吧？嗯，如此观察如此思维才是对的啊。嗯，如此观察如此思维，我应该是自己也有体验到，就是那个就是静坐的时候对我自己的就是身心的帮助。嗯，所以可能才会进入到这种执着的这一个状态，也就是非要他整个那个场大家都那样，你觉得你不行你就很沮丧嘛，
因为公休嘛就是这样，人家都三个小时四个小时都容不动，你在那儿二十分钟就要换腿，你就觉得自己不行，但你有行的地方，所以不要嫌弃。就是说有些地方可能我们比不上别人，那说明这个法门不是特别适合你，甚至说我坐久了可能都那就调理你的妇科或者那个盆腔都是可以的啊，就是因为这儿有问题嘛啊，但是不要一定要怎么样怎么样，修行不是互相攀比的，修行不比较，修行不能比，不同的法门，每个众生的根器别，这就像一个小草跟一棵大树，你们法门肯定是不一样的，你不可能让小草去说是远观，小草那么矮，它怎么能看得远呢？是吧？它小草就是哎，你看自己绿色就行了呗，你不可能就每个法门不一样。